主耶稣基督讲，伊就是活命的粮食。到耶稣遮来的人，心灵的确袂夭糕；相信耶稣的人，心灵永远袂脆焦。请收听活命的粮食。亲爱的听众朋友，大家好，大家平安。咱人活这世间爱食两种食物，一种是肉体存活的食物，另外一种是灵魂生命的食物。肉体的食物若是供应无够呢，咱人肉体生命就袂当生存落来。同款呢，人还有一种灵魂的生命，灵魂的生命若无活命的粮食食物来供应的时阵，那呢，咱内头的灵魂生命就会夭折，会感觉虚空。但是，咱若是有圣经真神的话语，加做咱活命的粮食，咱的生命呢，就会充满着对真神来真正的丰盛。今日节目呢，伫活命的食物这单元内底呢，喜神要甲咱亲爱听众朋友来探讨、来分享一个主题，就是耶稣是真理。喜神现在要奉主耶稣基督性命，甲咱来探讨、分享这个福音的主题。耶稣是真理，耶稣是真理，这实在是足奇妙的，要领教到世界上既那三神的人。伫圣经约翰福音14章第6节，主耶稣讲：“我就是道路、真理、活命。若无借着我呢，无人会当到天父遐去。”信耶稣就要到天父真神的所在去，也是讲将来要到天国甲天父真神做伙。那呢，耶稣基督伊就是真理，真理的反面就是会改变的物件。咱假使观看的这个世界实在是变化多端啦，所以人安尼讲天下大细项代志无奇不有啦，分久这个合做伙。合久呢，就得个会分开，所以安尼讲起来，世事难料，互人感觉足歹理解。比如讲，20世纪90年代，这罗马尼亚这国家，伊替换了这个共产主义，改做民主政体，这也是料想未到的代志。咱搁看这个柏林围墙呢，被拆毁了，东西德统一了，这也是咱想未到的代志。再看这个苏联70年的共产政权，结果呢，伊也分裂到真济国家，然后又搁组织一个独立的国协，这也是当初时大家无办法来预料会到的代志。所以圣经箴言7章第1节安尼讲，唔通为着明仔载自夸呢，因为一天要发生什么代志，你尚且未通知影。这也是咧讲。世界上所有的代志，拢是袂稳固的，拢是千变万化。所以以咱人来讲啦，小囡仔伊会长大的人呢，伊到最后嘛会衰败老去。咱搁再想看着讲，咱以前的身材是安那，现在咱嘛拢一直咧改变。咱以前的外貌是安那，但是现在搁甲以前无同款啦。以前健康的情形，现在已经无同款啦。咱的思想观念，咱做人的态度，咱也是定定就咧改变。但是只有真理呢，是永远未改变的。所以说，真神的真理是真实，是永远存在，是无虚伪的，是未变动的。咱这本圣经差不多是伫主后150年的时阵，新旧约圣经就甲伊集成做一本，总共有66卷，一直到今日新约旧约圣经。这拢无一点仔改变过，唔免搁增加，慢慢减少，也无必要去甲安那修改，因为伊是真神的话语。所以约翰福音17章17节，主耶稣讲：求你用真理，互因成圣。你的道就是真理，真神的道就是圣经的真理，真理的道也就是会当互咱借着学习灵性的修养，互咱渐渐达到圣洁的地步。一个人较使明白圣经的真理，明白真神的道，伊就会渐渐会认捌天顶真神。所以约笔记22章21节也咧讲，你爱认捌真神，
就得平安，福气也得较要临到你。那呢，咱就爱甲真神的话存记伫咱的心内头，假使咱会当明白真神圣经的话语，那呢，咱就渐渐会晓得真神的旨意。真神教义咱做啥物代志，咱应该安怎去做，咱就去做。所以孔夫子呢，伊是人道的鼻祖，伊对咱中国人的人伦道德，伫伊所写的经书内头，也写得非常的贴切。咱一直到今仔日，咱嘛是好好伫咧学习孔子啊，或者中国人的人伦道德或者物件。但是孔子呢，伊讲条文道，实属可以。讲到这个天道呢，就是天顶真神的道理呢，这真道、真理的道、真神的道，伊还阁无讲介清楚啦。所以讲条文道实属可以，意思是讲，假使咱会当伫透早听到真神真理的道理，那呢咱会当知影安怎做，才会当得到天顶真神的喜悦；安怎做，才会当进到天顶真神的国度，会当登到天顶的家乡。那呢暗时吼，我若是离开世间也无要紧啦。这就是讲，咱每一人活着，就应当爱来敲找着天顶真神所要予咱的这个真理。那呢，真理写伫这本圣经内头，所以咱只要好好来查考圣经的道理，咱就会当明白。伫约翰福音第1章第1节咧讲太初有道，道甲真神同在，道就是真神。所以你找到圣经的真道，也就是找到了天顶的真神。那呢，既然耶稣是道成肉身来到这个世界，所以主耶稣基督的道理，也就是天顶真神的道理。所以主耶稣本身，伊就是真神，伊就是道，伊就是真理。耶稣就是真理。伫这个马可福音第1章第1节讲真神的囝耶稣基督福音的起头。天顶真神要拯救咱世界的全人类福音，就是借着耶稣基督道成肉身降生来到这个世界来完成的。所以有耶稣的降生，才有救人福音。所以这个圣经有所书第1章13节的顶半句也甲咱讲得救的福音就是真理的道。所以今日咱要得到天顶真神的拯救，咱就必须爱来学习圣经内头真神的道理。伫圣经提摩太后书第3章15节讲，并且知影你是对细汉明白圣经的，这个圣经会当互你因信基督耶稣有得救的智慧。再来甲因讲保罗写回互年轻的传道人叫做提摩太的时阵，伊谈到着这个提摩太细汉的时阵的信仰。就是因为有伊的母亲甲伊的外妈好好来教育伊圣经的道理，所以伊足细汉时阵就明白圣经的道理。对圣经内头，伊也知影耶稣基督就是真神，因安尼，伊就有得救的智慧，会当得到天顶真神拯救的这种的智慧。伫圣经提摩太后书第3章16节到17节安尼讲圣经拢是真神所默示的。伫教训、督责、互人归正、教导人学义，拢是有益处的。互属真神的人呢，得到完全，避犯惊各样的善事。这也甲咱讲圣经是天顶真神所默示人的。圣经感动人所写出来，主要是要来教训人，来督责人行正路，要互人归回这个得救的正路。行伫真神的旨意内头，教导人学义，爱咱学习义者耶稣基督，爱咱来学习圣经内头义道，这对咱拢是有益处的。所以伫17节才就咧讲咱属真神的每一个人，拢伫咧学习圣经的道理。咱借着圣经的道理，会当渐渐会达到完全的地步。然后呢，咱就会当来做真神爱咱做一切善事。所以圣经真理，咱明白了后，咱所做上大的善事，也就是来传扬天国福音，甲人安那会当转到真神遐去，安那做才会当转到天家的道路，来甲别人讲，这就是
行了一件上大的善事咯。所以圣经希伯来书13章第7节、第8节咧讲以前因带恁传真神的道予恁的人，恁爱思念因，效法因的信心，留心看因做人的结局。耶稣基督昨今仔日一直到永远是同款的。这伫咧讲耶稣基督昨今仔日一直到永远拢是未改变，拢是同款的。因为伊就是天顶的真神，就是太初有道，道就是真神。所以主要说，也就是这个未改变的道理。因为伊本身就是永远未改变的救主，所以伫第7节才甲咱讲咱甲耶稣基督真神的道理呢，传予人，就是要来救人。那呢，咱想念这一切传福音的人，传真理、传真神道的人，那呢效法因的信心，爱注意看。假使你若是相信耶稣，学习耶稣的道理，然后你的结局是安怎呢？你就会当伫主耶稣的爱内面来得到安息，然后呢，你就会当转到天家去。所以信耶稣、遵守真神道理的人，一定有好的结局，因为耶稣就是真理。相信耶稣就是相信耶稣圣经内头的真理。所以圣经约翰福音第1章14节特别咧讲到道成肉身，住伫咱的中间，充充满满有恩典有真理，迄就是耶稣基督。所以耶稣基督来到这个世界，把伊的话伊的真理来传予相信的人。伫圣经约翰福音18章内面37节记载，孙父彼拉多，伊是当时主耶稣要被钉十字架以前审判耶稣的官。当时彼拉多对主耶稣讲话，主耶稣回答伊讲我来就是为真理做见证的。既然属真理的人，就听我的话。对这，咱就通好知影，主耶稣来到这个世界，也就是为真神的真理、真神的道理来做见证的。那呢，主耶稣做见证，就是爱人会当来相信。所以，既然属真理的人，因就会听会晓主耶稣的话，因为主耶稣本身伊就是真理。那呢，约翰福音第6章内面记载，这有记载真济门徒，因拢跟对了耶稣。结果呢，耶稣讲道理啦，因拢听毋捌。比如讲，主耶稣伫约翰福音第6章63节讲，互人活着的乃是灵，肉体是无益的。我对恁所讲的话，就是灵，就是生命。哇，真侪人毋知影讲这什么意思。其实人要当活着，就是因为主耶稣的圣灵，互咱的灵魂活伫身体内面。所以咱今日才当活着啊，就是因为主耶稣的圣灵，互咱的灵魂活伫身体内面。所以咱今日才当活着。但是真侪人并毋知讲主耶稣所讲的真意，所以真侪人就离开了耶稣。但是伫约翰福音第6章67节，耶稣就问迄12个门徒讲啊，恁也要去吗？主耶稣的门徒西门彼得，伊就回答讲：主啊，你有永生之道啊，阮还要归向什么人？所以对这咱就当知影，有真侪人因对主耶稣讲的话真未清楚，对圣经的道理，因也因为无圣灵伫咧祈祷帮助，所以因也无讲介清楚。但是主耶稣的门徒西门彼得也就知影咯，讲主啊，你有永生之道，阮还要归向什么人呢？这意思就是要甲咱讲，只有耶稣，伊就是活命的源头；只有主耶稣，伊才会当甲永远的生命赐予咱；只有耶稣基督所讲的话，就是真理，这就是灵，就是生命，伊要互咱得到永远的生命。所以，这个永生之道就是伫主耶稣内面，无第二位救主，也无第二位会当甲永生赐予咱的啦。并且伫约翰福音第5章39节，才嘛咧讲恁查考圣经啊，因为恁掠做内面有永生，
甲我做见证的这本圣经。这是主要所讲的话，讲咱查考圣经。为什么咱查考圣经呢？因为圣经内面有真侪永生的道理。假使你若是要登到天父遐去你就爱找到耶稣，找到这个永生的道。这个永生之道就是伫圣经内头，所以你就爱好来查考，你就知影安怎做，咱才会当到天国，才会当来见到天顶的真神。而且这特别甲咱讲，甲我做见证的就是这个圣经，甲主耶稣基督做见证的就是圣经的真理。所以圣经的真理阐明了耶稣基督来到世间的目的，也甲咱讲咱要安怎做，会当登到天父真神遐去。因为咱知影耶稣伊就是真神，真神的道就是真道，真道也就是真理。耶稣基督伊就是真理。所以约翰福音14章第7节到11节内面佫安尼讲，真济遍主耶稣伊讲到一个真宝贵的道理。伊讲恁若认捌我，也就认捌我的爸。对待以后，恁认捌伊，并且已经看见伊。所以伫遮咱就当清楚明白，讲咱看到主耶稣，就看到真神。认捌真神，就是对认捌耶稣基督来。所以遮讲，并且已经看见伊了。所以咱拢认捌耶稣基督，因为对圣经道理内面可以知影，耶稣本身伊就是真理，所以只有信靠伊，永远未改变的救主，咱就当进入永生。因为真理其实就是要带领咱每一个人行伫天国路上。第诗篇119篇105节内面咧讲，你的话就是我脚前的灯，是我路上的光。意思就讲，天顶真神的话也就是真理啦。真理对咱脚前的灯，伫黑暗的世界里头，咱假使脚前有一盞灯，咱就袂去踢着石头，咱也就袂踏入这个陷阱内面，咱也袂滑倒伫这个天国路上。假使有一盞灯来带领咱就有办法行伫这条天国路，一直到真神的所在去。所以真理是甲咱带路的，要带领咱呢行这个天国路的。所以圣经真理真神的话，耶稣基督教训，就是咱脚前的灯，路上的光，要带领咱到真神面头前。因为安尼，伫圣经马可福音16章15节16节，主要所升天以前的交代嘛是同款。伊讲，恁来往普天下去传福音，互万百姓听。这个意思就要甲咱讲，咱必须爱甲耶稣基督这个真理的道来传给别人，互大家知影讲，这个得救的福音来信而受洗呢，了后呢，就必然得救。意思也是甲咱每一个人讲，咱都爱趁着活着时阵有机会来信靠耶稣。希望咱大家会当详细来对照圣经，来明白圣经，来认捌耶稣，来认捌真神，来认捌真理，认捌进天国的道路。所以，亲爱的听众朋友，你若是听到喜信的广播甲这个奇妙见证，喜信真足欢迎。咱亲爱的父老乡亲时代有机会会当播网去到各所在真耶稣教会，来查考真理的道，就这个得救福音，来相信耶稣基督的真理。咱将来呢，就当到主所备办永生荣耀的天国去。今日画面的牛这单元呢，喜信就为咱来分享到这，咱大家平安。